美国海军福特号航空母舰近日进行全舰冲击试验，威力相当于尼克特制 3.9 级地震。美国海军将试验过程上载至社交媒体。美国海军在星期五发布声明，表示福特号航空母舰早前在美国东岸进行全舰冲击试验，包括在福特号附近引爆20吨炸药。美国地质调查局在佛罗里达州对开约161公里海域录得相当于尼克特制 3.9 级的地震，当地媒体相信和今次试爆有关。福特号航空母舰长333米，高77米，排水量达到100,000公吨，是世界上其中一艘最新和最大型的航空母舰。